来关心台中世界花卉博览会的最新进度。丰原展区由清新温泉饭店等四家企业联名共同发起的楷模创生馆，将以货柜扭转组成三角空间，传达象征创业家的坚强务实。未来也将结合各项艺术展演和民众进行深度艺文对话。六日这天进行动土典礼，让外界相当期待。三光辉耀九重天，在地企业家带头，手持清香虔诚祝祷，祈求工程一切顺利平安。因应台中世界花卉博览会，台中清新温泉饭店以及雾峰高尔夫球场等四家企业在丰原软皮溪旁共同发起了一座楷模创生馆，这一天开工动土。他用企业家坚韧不拔的精神以及灵活应变市场的方式来告诉大家，中部地区是一个非常好安居乐业的地方。它是一个货柜、一个铁皮屋的一个概念哈，啊，在地创生、在地创业、在地的拔地而起的一个创生馆。它希望能翻转了整个地方的一个经济哈。在地平安，在地平安。平安，这座创生馆占地有90坪，设计以三个货柜加上铁皮，要搭出三角空间。除了展示这四间在地企业坚强务实的精神，也传达产品跟生活的理念。那我们也把我们的这个企业的精神融入在这个展馆里面，我们也把我们这个饭店跟球场的这个元素呢，融入在这个展馆里面哦。那像我们的这个温泉饭店哦，我们这个有这个碳酸氢钠的这个美人汤哦，那我们也让这个现场的这个来宾可以体会一下这个美人汤在肌肤上面的感觉。球场的部分呢，我们也让大家体验一下这个果岭的这个感觉，还有这个自然生态的这个部分。在整个挑战，在整个勇敢坚持不放弃的精神，跟花卉博览会来做一个结合，让能够进来参观的民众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体验。丰原葫芦墩这一条水域是我们先人早期为了生活所开辟的一个水域，那我们用饮水思源的这种概念的话，来参与政府台中市政府所办的这些活动的话，希望能够带给在地繁荣。非常突出的一个设计，因为它有高达24米的悬挑，这24米的悬挑是基本上在台湾很少见的一个结构物。那欢迎到时候大家来这边来看的时候呢，就会看到说这个结构物的下面有很多四间企业的不同展品。24米的悬挑设计造型亮眼突出，工程经费大约花上1000万，预计9月底主体能够完工，让企业进驻装潢布置，双以在地整新的面貌，让民众也有全新的认知跟感受。这里将台中采访到。